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很高兴受迪士尼的邀请演绎今年的迪士尼动画电影嘉年华主题曲《奇遇乐章》，迪士尼动画挚爱组曲现已在全平台上线啦，快来和我一起收听吧。其中不仅包括我演唱的《夏日有晴天》中文同名主题曲，还有来自迪士尼和皮克斯的另外五首最脍炙人口的歌曲哦，希望能够带大家一起回忆亲情，珍藏友谊，追逐梦想，勇于冒险，拥抱自我，一起感受迪士尼皮克斯带来的温暖陪伴，奇妙魔力与无限想象力哦。周深演唱的迪士尼动画组曲《奇遇乐章》于28号上线，而 MV 也在今日上线了，小王子周深来了。这次在与迪士尼方面合作，说明他真的是 OST 大魔王，可谓珠联璧合，动画 OST 大户。周深的歌单里又加入6部迪士尼动画电影主题曲，依然是适配度满分，绝绝子啊！听过的来说一说，哪一段最惊艳到你呢？晨晨的嘴都喊出直角梯形了，从他的塞班式应援里，我居然真的听出了母爱，男妈妈是时候站起来了。范丞丞不仅当众高喊妈妈爱你，还在私下里称周深为小不点。小不点儿，笑什么？小不点儿，年下不叫哥，心思有点多。该说不说，范丞丞你是不是抢了黄明昊的孩子啊？一个喊小不点，一个喊仔仔，两人都是妈妈粉实锤了。仔仔，你脱了鞋怎么矮了这么多呀？矮了这么多呀！气得我，差点没被呛。好高冷，太 man 了，好帅，好可爱呀、啊，周深，妈妈爱你。哎呀，应该没有吧？我觉得好像妈妈粉比较多，因为他们喊妈妈爱你，仔仔会比较多一点。希望我的这些妈妈粉们赶紧找到另一半，我就可以多很多爸爸粉。在生活中，有很多听众或者明星都对周深赞不绝口，对周深的评价也是非常的高。费玉清老师都狂赞周深唱功惊人，杨坤老师说周深是世间少有的实力唱将，周深也获得多位知名人士公开夸赞。天上仙音心下事，留住行云，就他一唱这个仙音啊，云都不动。我也真的是非常非常喜欢周深，因为我觉得他特别的朴素，非常的自然哈。你有天使一般的嗓音，也有天使一般干净的心灵。我们其实那个如果唱歌的人就知道，唱那个最高音的时候啊，他要使很大的力量，最后那两句呢反而要气定神闲。大家都夸他为天生的歌者，我也觉得如此，我也为他高兴。周深作为现代实力歌手，他的音乐素养和音乐能力以及个人人品是毋庸置疑的，他演唱的歌曲得到了许多业内人士的肯定和认可，观众对他也是爱不释手。周深的歌声柔情缠绵，依依不舍，沉浸深情，有辨识度和感染力，感情投入代入感都非常的强，他的声音年轻又深情，不得不让人夸赞，让人享受在其中，这样美妙的歌声有谁不爱呢？国王非常高兴，忙问他的姓名，一位勇者赶来大声喊，陛下我叫达拉崩巴班德贝提普多比罗翁。再说一次，达拉崩巴班德贝提普多比罗翁、啊、是不是达拉崩巴班德贝提普多比罗翁、啊、对对，达拉崩巴班德贝提普多比罗翁。算是
哇，换三个声音吧，就是绝。正如导演说的那样，周深在用自己的歌声讲述着故事，他是一个优秀的演唱者。周深是一个充分具备音乐素养的歌手，他具备很棒的天赋，当然他取得今天的成就也离不开他一直以来的坚持与努力，他是值得拥有这一切的，他已经做得很棒了。周深的嗓音音色是华语乐坛中独一无二的存在，他会越来越好的。他的嗓音空灵悠长，有极强的歌曲塑造能力，舞台感也是相当出色，音乐演唱和业务能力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。其次，周深还具有极强的语言天赋，每一次都会给观众带来不一样的体验，不一样的惊喜。周深现在的实力与他的努力是分不开的，是他的努力成就了今天的他。即使他从不曾把自己背后的艰辛说出来，但大家也都是了解他的不容易的。独处的时候自己会干什么？独处的时候我喜欢唱歌、听歌、看电影、吃东西、睡觉。那在没有工作的时候一般都会做些什么？没有工作的时候我会独处。平时用什么方法让自己开心？独处啊，好好养活呀。周深他的确是音乐天才，音乐天分极高，他天生是为舞台而生的，祝愿他获得越来越多的成功，希望他一生平平安安，开开心心地唱着歌。周深值得世间一切的美好，为你骄傲啦。也一直在不停地成长，不断地学习进步自己，哪怕他已经很棒了，他为人谦虚低调，这一点深得我喜欢。